今天来给我的番石榴套上袋子了。这么大可以套上袋了，再晚就开始有虫子了。前段时间有点旱，这2天开始下雨，今天可能也还会有雨，所以要赶快包上，等下雨就包不了了的。真的下了好大的雨。看这阿婆全都给雨淋湿了。